广东妈妈喜欢做的豉汁蒸排骨，平时做给孩子吃，肉嫩入味，连汤汁都可以拌三碗饭，碗中放蒜末，一勺热油激发香味，放一包这种用来蒸排骨蒸鱼都好吃的豉汁酱，其他什么调味料都不用加了，搅匀倒入洗干净的排骨中，再放一勺淀粉，抓匀腌制半个小时，盘底铺一层土豆片，再摆上腌好的排骨，放蒸锅，水开蒸半个小时，出锅撒一把葱花，肉嫩多汁，豉香浓郁，连汤汁拌饭都能吃两大碗。